大家好，今天一个朋友问什么是全直流变频空调。在回答这个问题之前我先说一下变频空调和定频空调的区别。定频空调的压缩机呢，就是我们的220伏的电压供电，需要它制冷的时候，给继电器一个信号，这时的压缩机全速运行，直到达到设定的温度，它会停机。而变频空调的压缩机呢，它运转的频率是可以控制的，可以调节的。如果它检测到室内的温度和设定的温度温差很大的时候，它就会全速运行，大功率的输出，使室内的温度迅速的降下来。当达到设定温度的时候它会低速运行，以保持现在的温度。变频空调的压缩机的供电方式和我们定频空调也不一样。它是先把我们220伏的交流电变成300多伏的直流电，供给压缩机的模块电路。模块电路呢，输出一个模拟3相电，控制变频空调的压缩机。同时模块电路又受控于 CPU， 达到一个频率可控、反应迅速的一种控制方式。由于驱动变频压缩机的模块的供电方式是直流电压300多伏，因此变频空调也叫直流变频空调。一般的3级能效的变频空调就是这一种。这种空调呢，它的外风机和内风机仍然是由我们的220伏的交流电直接控制。而全直流的变频空调呢，就是说的它的压缩机、内风机和外风机都是靠模块变频的方式。使用这种控制方式似乎是更省电。另外呢，全直流的变频空调在节流方式上也做了一个改变。过去的空调都是用毛细管节流，它节流的压力是不可调的，而现在使用了一种电子膨胀阀的一个器件，它调节压力呢精准度更高，响应速度更快，从而控制温度会更精准，室内更舒服。当然，全直流变频空调一般都是1级能效的，价格呢可能也会更高一些。